强编制熊高高都32岁了还是奶乎乎，难怪当年他步行400公里也要回基地。你没吃你给我踩在地上到处是。对于年龄比自己还大的高老爷，奶爸再生气也不敢教育他老人家。一人一熊见面之前，实习奶爸还胆战心惊，本以为对方高大威猛，哪曾想康养区年纪最大的高高，居然会是个奶里奶气的乖宝宝。当时看到的时候就很惊讶，我说啊，这是高高吗？就觉得应该可能更高大威猛一点，但是没想到真正的见面的时候。而这小子不仅长得显小，就连性格也是活泼开朗大男孩。当饲养员在一旁配药时，一大把年纪的高高还要竖着耳朵偷听，这状态和3岁小孩有什么区别？他的药就是量比较多，降血压的。哦，他现在是高血压，这种是吸血管的啊，对吧？这个就是维生素，他的一般的问题就是这些。哎呀，怎么止吗？最好笑的是高老爷至今改不了挑食，一饿肚子就开始咩咩叫。奶爸好心给他递上来竹子垫肚子，这小子为拿捏对方，竟然直接乱踩一通。奶爸只好